请收看慧律法师佛学讲座。各位，攀缘心就是一切众生都是如此，以那个能言的心，刹那生刹那灭，刹那增刹那减，所以我们会有情绪的作用，就是因为攀缘心。我们或者痛苦的时候会哭泣，我们受到委屈的时候会哭泣，我们受到严重病苦的时候会哭泣，我们烦恼重的时候会哭泣。正因为我们不了解业力果报和现前攀缘的意识心在作用，所以认了就是你的。如果你要能够了解因缘果报没有冤枉的，而且事实你就是要去接受的时候，你就会变成很勇敢的人。你不需要掉眼泪，你可以把眼泪化作大爱，你不需要哭泣，你把哭泣化作勇气，对不对？你不要有挫折感，你把挫折当作是一种经验，转化成心灵的本钱，智慧的本钱。我有这样可怕的经验，我就可以警告自己，是不是？哎，像我现在只要一电话铃，拿起来，我这里是台北地方法院，哎，然后我就是，放下去，我就知道，第一个观念就是。又是诈骗集团 ，OK， 啊，我这里是交通部，啊，又放下去，对不对？哎，一起来，就经验了，就知道说这个就是诈骗集团，哎，所以每一种创伤都是一种成熟。你不要认为痛苦没有好处，其实痛苦是有很大的好处，因为它让你的心灵成长。一个人不经过痛苦的洗礼是不可能成佛的。在世间人来讲，众生业伤他心，伤他的心是业不好，他业难过，心如刀割。在修行佛道的人来讲，知道成长的痛苦当中要掉很多的眼泪，要哭泣，要经过痛苦的洗礼，种种的创伤挫折。因为记得，当我们要爬上金字塔的顶端，最顶端的时候，要奋力一爬，爬一阶的时候会喘，哎，这爬一阶会喘，为什么？痛苦就像这样子，每一次的痛苦就往上再推进，每一次的痛苦就往上要推进，再推进一层。但是这个是指有智慧想成就佛道的人吃的苦。世间人吃的苦没什么意义了啊，对不对？世间人就是生好几个，生到卫生局去找他，有一对原住民的啊，生孩子很辛苦咯，很痛苦咯，生几个，生九个，他爸爸一个月才算赚3万多，生九个啊，生到卫生局去找他结扎，严重吧？没有卫生局不找他，他还继续生呢，是不是啊？还继续生呢，生九个啊！所以世间人生了九个，吃了很多的辛苦，有没有意义？是不是啊？所以学佛，你有般若智慧，你今天所有的吃的苦，别人众生给你的逆境，记得要感谢他。因为所有的痛苦都是可贵的经验，你一定要转念头。越侮辱你的人，越让你痛苦的人，你越要感谢他，因为他让你成长。没有经过这样子，不可能成就。风平浪静，训练不出良好的水手。大
风大浪踏苦磨练出来的人，是绝对有相当的能力和丰富的经验的。再来，他的心就不会晃动了。如果从小就是温室里面成长的小花，对不对？他没有办法经过大风大浪，就马上就摧折了，风一吹倒了，雨一打死掉了，因为他没有经过境界的考验呢。所以吃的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那在这里呢，跟大家互相勉励，这是观念的问题。